大家好，我是大表哥。今天这位爷爷告诉我们呢，说他这么小的鱼塘里面竟然能养200斤鱼。爷爷，你这么小的鱼塘里面真的有200斤鱼吗？真的有了，真的有啊。不会骗我。骗你的东西啊？没有，就是我想知道你这么小的鱼塘是怎么养那个200斤鱼的呀？我都是泉水里要放下来，等你留在这小房子里啊。哦，都是泉水流下来的。流下来的。泉水流下来的鱼确实挺好养的，但是我知道这个泉水里面的鱼比较难大哦。很难大呀。对，当时你可能放的鱼苗下去，放的鱼苗多，你这个鱼的长速慢，我估计也没有200斤鱼吧。没有200斤，我不要一个钱。没有200斤不要我的钱呢。爷爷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就跟我们刚才电话里聊的一样，反正这个塘呢，就算2400万包给我哈。好，包给我了。好，包给你。那你这个水放什么？那没有200斤，我就不要你的钱了嘛。好，爷爷这么硬气，好，那个爷爷，你的放水口是在哪里啊？是这个放水口吗？哦，好。啊？拿开。要底下拿开，底下是什么上绳？短了，没事，我去换个雨裤就过来哈，爷爷哈。爷爷，你这个放水口底下是用什么弄的？这个还有混的，还有混的。一个水管，把那个拔掉就可以了。拔就可以了。行吧，我看那里流的泉水，山上流下来泉水比较大，咱们先把这个堵了吧哈。就往这个田里排放就可以了吗？它这样堵了的话，水就不会去这个塘里面了哈。这个水也不是很深，爷爷哈。不行，这还有个桶的，这个还有棍子的。这个下面有管子吗？是这个袋子吧？哎，对，我拔起来。出去了吧水？可以。哦，还有一个树桩。下面可以捅得到吗？会短了吧？看不到。哦，等一下，我知道，我摸到那个了，是这个挡住了哈。现在水很大吧？很大。那爷爷，这个鱼塘你是养了有多少年了？多少年了？10多年，得10多年。赔钱个10多年了。10多年了，那再10多，这是不丢，还不止啊？得15、16年。15年了。15、16年，这15、16年养过最大的鱼有多大哦？都还个19斤个的。大的都养到有19斤了呀！这么浅的水，这个水也不深，可能就是50、60公分的水能养那么大的鱼。主要还是这个泉水好哦，常年四季都有泉水流下来。养鱼技术也是很厉害。对，养鱼技术也很厉害。吃饭，吃饭了搞。没事，爷爷没事，你们去吃没事。这个水马上就放开了，我们先抓鱼，爷爷哈，没事，你们先去吃哈。下雨了。没事，爷爷。一样的，这个水马上就放开了，我们先抓鱼，爷爷哈。兄弟们，现在爷爷鱼塘里面的水已经放干了哈。刚才听爷爷说啊，他这个里面养过最大的草鱼都有19斤。咱们看一下这一批鱼里面有没有这么大的鱼哈。爷爷，那我们去抓鱼了哈。走，来看。其实你看着这里平平无奇的，这一窝里面就有很多鱼了。这里面，你看这个里面是没鱼吧？哈。有200斤吗，哥？这个我不知道，反正咱们还没抓起来，对不对？哇塞，我一摸就摸到一个了。来，装水，这里好多。哎，上过一个。它这泥浆好浅啊！没泥浆，这怎么叫做很浅？这基本上没浆。哇，这个大！哇塞，它这鱼味道好肥啊！这个。对，这2个都有10多斤了。哎，好，上过，哎，跑了。你刚才是哇，这个鲤鱼好大！哇塞，这个鲤鱼特别大！哇，这个鲤鱼漂亮吧？哇，比草鱼都大耶！对，是不是咱们刚才看的这个里面没有鱼的样子啊？没想到这里面藏了这么点鱼，藏了好多。来，哇，这个大，这个又有5、6斤了。哎，这里又来一个。哦，这里面还有好几个，这又是鲤鱼吗？说实话，这里面的鲤鱼是真的。哎，这个就是我刚才抓的那个红鱼，这个别抓。这个爷爷刚才跟我们说，他要留在这个里面做鱼种。爷爷，我先放在这个里面哈。哎，这里还有一个小的。来，哇，这个小的漂亮，先放这个里面吧。我这边是有点鱼哦，有点鱼哈。来，这一个大草鱼，
来，哎，哦，是6、7，哎6、7、42，50斤不到现在。 ，6、7、42。对啊，哦，你是算这几条鱼啊？ 7条、8条。哎呀呀！哎，这干嘛？这个鱼被这个草鱼打晕了吧？它跟那个旋转干嘛？对，来看这个草鱼漂亮吧哈，颜色真的是金黄的草鱼。还有吧，这个里面，这是哟，这个大，这个是七彩鱼这么对大，好少。这是我们这边的七彩鱼，很少这么大的。这是我目前见过最大的七彩鱼了。这些坑里没有了吧？这什么？耶，这是你为什么的盘了啊？古董啊！你看这一个窝里面，刚才看的是梅鱼吧？这里多到2、4、6、8、9个草鱼了，兄弟们，还有一个鲤鱼。你看这个草里面，这一窝里面哈，这是什么鱼啊？连白色的白鲫鱼，银色的，对。刚才我还在岸上放水的时候，我还看到一个特别不一样的鱼，不知道那个是什么鱼。哦，就这个，兄弟们，就这个鱼，哇，也是鲤鱼，但它的颜色，你们真的是我第一次抓这么好看的鲤鱼，看到没有哈？这个颜色漂亮吧？啊，这种鲤鱼好像颜色越杂就越贵。越贵哈。要这样，我别，慢点，这里面好多，这一罐，哇，是这一罐好多。我做到了。又上货一个鲤鱼，很大的哈。对，这个草鱼大，这个草鱼我估计有6、7斤，7斤是有了。哇，这，哇，哥，他这放在这干嘛？这个啊，这是防止人家钓鱼啊。哦，偷鱼的是吧？对，这种今天的鱼这么难抓哟。会很难抓吗？嘿，这一个窝里还有好多条哦。来，把盘拿过来，那个，你看这个草鱼颜色特别好看，哎，来又一个红色的，抓多少条了？数不出来了吧数出来100斤不到。 ？100斤都没有吗？现在？没有。它有些鱼也是不大的。对，泉水里面养的鱼，你看，各种各样的颜色都会有哈。它这个应该是几年的鱼都有，它大小都不一样。对，你看这个草鱼漂亮吧？这里还有一个早在这个上面休息了。哎，它这个鳞片有点软，有没有感觉？对，它毕竟是冷水鱼嘛。哎，好像别的地方也快没有了哈。嗯，但是你这个看，150斤鱼都没有哥。啊？什么东西啊？按理来说，我们150斤鱼本来都是满满的一桶。这还没称，谁都不知道，对不对？咱们先抓嘛，看看这个窝里面还有没有。这什么鱼啊？这么小的鲤鱼，咱们就不抓，放在这个里面。这什么？这有点像黑鱼的样子。哎，这个板鸡大，这个板鸡大。哎，这什么鱼啊？哎，安鱼，哇，这个安鱼大。漂亮吧？我说摸到一个好像没有什么鳞的东西。还有吗？没有了吧？这个里面没有了哈。有什么还有甲鱼吗？这个里面？那就要看你运气啊！你上次他过年你找一下，搞到2个甲鱼，好大。搞到2个很大的甲鱼啊！今天我们天气太冷了。对，它也看不到它的脚印呢、有的话，基本上就会躲到这一片了，因为它这一片比较多的那个泥土还有那个石头缝都有。行吧，现在这个里面的鱼都已经抓完了，咱们上去看一下收获了。走，那个找不到了，这个天气太冷了，很难找，除非要把这个塘翻掉啊。这个红鱼咱们继续放给爷爷了。哇，这个红鱼确实好看，我都很喜欢它了。哎，爷爷说他留在这个塘里面做种，我们就放给他了。来，1、2、3，对。兄弟们，看一下爷爷今天这个塘里面抓上来的鱼货，确实挺好看一条的。哇，是金黄的，都是吃的很饱，这个都是喂的很好，爷爷啊，很肥大。哎呦，小心点，别弄得一身。咱们今天还在这个里面抓了一个这么大的鲤鱼，对，这个鲤鱼也很大。
但这个里面呢条数确实挺多的，加起来可能都有20多条，大大小小的不一样哈。但我估计小的都有，估计100斤都没有。 100斤都没有啊！炸下来这有100多斤。爷爷，你看，咱们这个鱼我抓上来，我一看这里就应该是没有200斤鱼了。没200斤。我这不要你钱了。真的假的啊？真的。真的。要不这样吧，爷爷，咱们今天这个鱼呢，也就不说那个，我也不好意思说这个把你的鱼带走，咱们还是按斤称一下吧哈，按市场价给你称，可以吧？按称。那这里真的是没有200斤鱼，对不对？我们也不能说带你的鱼回去，对不对？行吧，咱们现在去称鱼了，爷爷哈。爷爷过来，我们称一下鱼了啊！来，把这个桶拿上去，去一下皮。来，这个去皮给爷爷看一下。爷爷，这已经去了皮了，咱们称到多少就是多少了，这个里面哈。我抓进去了。来，对，你看都抓了一半。啊？反正爷爷，你这个里面的那个鲤鱼也不多哈，我就按那个草鱼的价格一起给你了哈。看一下多少斤？爷爷，你看一下，这里是136斤啊，咱们这个已经是去了皮的，反正称到136斤就是136哈。这个我就算钱给你了哈。哎呀，来个直接给我算一下钱吧，我手上脏了。爷爷，我们来算一下这个数啊，136斤。你们这个草鱼平时卖什么价格12块呀，12块呀。12块钱一斤呢？你这个也是吃草的，而且这个鱼的品质也好。要不这样吧，我就算个13块钱一斤给你了。12块不就12块呀？12块呀，没事的。都是我这个叫200斤没有200斤，我就不要你钱了。没事，爷爷，咱们就不按那个赌约了，就这样吧。反正你这个鱼品质好，我拿到市场上也能多卖一点。我今天这个鱼就算13块钱一斤给你了哈。对，来，这里是1768，这样吧，咱们就凑个整数，我算个1800万给你了哈。46、47、48，哇塞，今天有点冷的，我手都不会数钱了，有一点冷。没事，爷爷您看一下钱，哈。会的，钱不会错吧？哈，那爷爷这里要不这样吧，我就再抓一条草鱼给你吃了哈。不要，这个草鱼拿着。不要。没事，你这个草鱼拿着。我跟你讲，你们自己养鱼这么辛苦了，每天都要喂草，不要。你拿着这个鱼，拿着。这么好的人还要你。没事，爷爷吃个鱼没事的，拿着，真的别那么客气，别跑了。那我们今天就先回去了，爷爷哈。啊，拜。走，那个回去了。哎呀，你先走。哎呀。